哦，好了，现在玩的游戏是 POE 流浪刀。然后呢，我终于发现那个查哈尔是和解了。今天是201812月18号开服第六天，会不会其实已经全世界都知道了？然后就看你的 G 嘛，看 G 挑异界与土，扎纳的应该是这个啦，他那个土会被一圈内黑的包起来。然后这个是野兽大师，是不是？就红色的，然后有一个野兽头，野兽大师。然后这个上面绿绿下面红红的，应该是探险大师，开神庙那个爱娃。然后最后这个是怎么讲？黄色包起来吗？我看橘色包起来的，这应该是那个挖掘大师尼克有矿的那个。啊，应该是这样。不对的话就不对嘛。OK， 那进去的话就有，我不敢讲必定啦，但是高几率会遇到。像这个会遇到杂纳，这个有矿，这个神庙，这个野兽。这不知道就是每天早上几点啊？八点刷新吗？我不确定。反正我开的时候它就刷新了。OK， 那我先来打一下杂纳的。应该是这样，没错啦。他没遇到比较早我。因为说不定有 bug 嘛，对不对？我不会当掉吧？刚去挖完矿，这个应该每天都能解一次吧？啊，其他要遇到就只能看运气。可以，又当掉了，干嘛这样？哦，没有，这次有给点面子，没当。是我电脑在卡，该换电脑了吗？我现在记忆体好贵哦，有时候记忆体可以砍半，砍半再砍半。咦，没路哎，怎么这样？哦，在这边是一个眼馋。诶，怎么是绝育？哈哈哈，那他诶，是绝育啊。可是呢，好，那就表示我搞错了，黑色是绝育啊。怎么这样？这样我要宠物吗？搞错了，好吧，所以那个金色包子才是杂纳，是这样吗？啊呵，那怎么办？剪掉，重录，好，改标题，啊，我改了，我那个传影片的时候改好了。所以黑色的是那个，黑色的才是绝育啊，挖矿那个。啊，搞错耶！然后下面要被骂吗？搞什么？又搞错？下面开放留言骂人这样。啊，真的搞错，黑色的是绝育，三个矿。OK， 这样我在下面的资讯栏修正好不好？那要重录就绝育就没有了。一度忌惮七彩奥士，我去拿个红色污染器。搞错了，不然是下一个、啊。我记得我还有另外一个啊，不知道塞哪里去。
哎、欸，还有一张图哎、欸。啊？升级。是升了一级。好啊，也不错啊。拿到一个比较标准的奥数，总比自己打开好啊。最惨的应该就自己开，都没变化。哎、欸，再到两个人，哎、欸，捡不到，我怕个，要不要下面哎、欸？这谁捡得到啊？好扯哦！你看我只是一个赌徒。然后位置是不是会变？然后消失了。所以这个是随意的，我靠！被关起来，救命啊！放我出去！嗯哼 ，OK， 就是他是绝育的啊，干嘛要跟那个扎娜搞混啊？搞娃娃，哇，这真的。